在飞机上生活一天是一种什么体验？抱着这个好奇心，今天方伟来到了战狼基地。这些都是暑假期间搭建的宿舍。这个就是方伟今天要体验的武装直升机，简称武直10，是我们国家自主研发的第一款专用型武装直升机，其实是1:1的模型。接下来方伟就带大家进入这架武装直升机，一共有2个驾驶舱，这2个驾驶舱有什么区别呢？抱着这个好奇心，我们进去感受一下。现在户外的温度是38度，里面的温度一定很酸爽。哇，好热！这里面空间太小了，我的头都顶不起来。我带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前面，这个是右边，这个是我的脚下，还有头顶上。这个门有点烫手，要赶紧出来。我下来。嘿，我的妈呀！我今天肯定是选错日期了，里面温度特别高，后面的空间会稍微大一点。方伟进去感受一下。嘿，各位小伙伴，大夏天不要做这种模仿啊！我的屁股好烫啊！对，你放在那个架子上面嘛。可以了 ，OK， 终于不用人工支架了，太热了。好，你们可以休息一下，带大家参观一下这个里面。本来这边应该有很多按钮的都被省略了，视野非常好，可以很好的观察周围环境。忘记跟你们说了，我带了很多东西过来的，挂脖风扇，这个时候就很有必要凉快多了。你们看看我手上的汗水，我才进来几分钟，请大家把方伟真棒打在公屏上。前2天我和龙龙 PK 魔方输给他了，有什么办法呢？我的徒弟就是这么优秀。其实我输了也不丢人，在我们国家还有一位神童还原魔方只花了2.87秒，是一个12岁的中学生，所以像我们这种老年人输给小朋友不丢人。继续还原魔方。OK， 还原成功。我的妈呀！我跟大家说一个劲爆的消息，你们看一下我的手机，上面提示温度过高，用不了了。iPhone 竟然直接崩溃了我这个风扇没有充电，现在它也没电了，也没有风了冷静，心静自然凉。看书，只要我专注的做另外一件事情，我就不会感觉到热了。哇哦！真是神操作呀！还在这里，方伟考大家一个问题如何用眼镜生火？什么声音呢？龙老师他们在打枪。我觉得米吴很聪明，他懂的东西很多，他可以想到很多办法。你说龙老师这么大人了，怎么还这么爱玩呢？各位小伙伴，我是龙老师，你们快看对面是谁？没错，就是方伟导演，正在挑战24小时生活在飞机里面。你们是否还记得他年初的时候整过我，就是用手雷炸我？今天借此机会，我一定要好好报复他！你也太坏了吧！你这完全就是趁人之危啊！这有什么关系？他上次就是这样坑我的。那带上我一个。我们现在来准备物料，看看这是什么？手雷。我们先试一下，不知道怎么用。哎，没动静呢，这假的吧？这是不是质量有问题啊？没有，是真的。我靠，吓死了！好，我们已经知道怎么使用了，现在就开始。你走那边，我走这边，开始行动。好，走。不要让他发现我们。炸到自己人了！什么？你们干嘛呀？喂！不带你们这么玩的！快跑！快跑！太过分了，你们2个！终于报仇雪恨了，耶！这家伙是来报仇的，太过分了！我不就是过年的时候整蛊了你一次吗？搞得手上都是糖。这个是整蛊手雷，里面是化学成分，苏打粉和柠檬酸水。为了表示歉意，我决定给你一袋水洗手。这是龙老师给的礼物，可以挂在这里。好舒服，带你们进去。凉快吧？跟大家说一句话：冤冤相报何时了？做人嘛，心胸心胸要广一点今天你打我一拳，明天我给你一巴掌这样子的话就没完没了了。我们国家是我认为心胸最广的国家。想当年，算了，太敏感了，我就不说了。但是把核废水往大海里面倒这种事情，我是反对的，坚决反对。损人不利己的事情谁能干啊？不要脸，你们都懂的啊，点到为止。
这个要怎么放进去？天哪，这也太简单了吧！这个益智玩具逻辑拼图，我觉得还挺好的，锻炼孩子的逻辑思维能力。现在是12点13分，是不是该吃午饭了？龙老师，我今天中午吃啥？军粮罐头、内蒙古牛肉干。这么容易就给我了，会不会有陷阱？哎呦，没有了！我的天，我刚刚拿到这个罐头，这个手机就罢工了。这已经是我第2部手机罢工了，相机更不用说了，索尼的相机早就罢工了。吃罐头，我小时候经常看到这种罐头，我们来尝一尝。哎，开这种罐头很容易伤到手啊，所以大家小心一点。哇，看看这个色泽，火腿肠肉罐头。哎，没有筷子怎么吃啊？筷子给你。坑爹的吧？你这个筷子也太长了吧？这是我们的弓箭。算了，我想想办法吧。如果是在战场上，士兵没有餐具就直接上手了，这太正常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也用手。我真的有点下不了手啊！但是我有大门牙哦，一口一大块，根本难不倒我。哇，这么大热天还有小朋友过来学习啊！哦，他们马上要体验坦克。当军人就要不怕苦，不怕累。发动啦！他们要在这边参观一圈，方伟给大家做现场报道，速度也太慢了，不到20码。当然了，安全才是第一位的。这个肉也太实诚了，除了肉还是肉。哎，回来了，估计小朋友觉得太热了吧？我已经吃很多了，有点腻，还有牛肉干。说起军人的粮食，我们太幸福了。我先吃完。我曾经看过一个综艺节目，明星去体验当兵。其实，在野外吃生鱼片、吃生肉、吃野果子、吃虫子，都是比较基本的生存技能。如果在恶劣的条件下都没有办法让自己生存下去，怎么保家卫国？所以，像我们平时吃的那些所谓不好吃的东西，对军人而言都是美食。在极端恶劣的条件下，能够有一罐火腿肠，是多么幸福的事情。现在没有中午那么热了，我们来画飞机。民航飞机应该怎么画？画好了。嘣嘣嘣嘣，怎么样？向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驾驶室、机长和副机长，这个是尾翼，这2个是翅膀，可能画的比较抽象啊。这个位置是双胞胎，这个位置是爸爸带着孩子，这个位置是一个刚出生的宝宝，多么和谐呀！大家觉得方伟画的怎么样？好吧，其实我心里很清楚，画的不怎么样，可能我没有什么画画的天分吧，最多也只能画成这个样子。太酷啦！你们说龙老师是不是像孩子一样，这么大人了还在玩这个，一点都不成熟？大热天的，你们去吹空调、吃雪糕不好吗？谁让你们不带上我的？我也好想去啊！我决定画龙老师的肖像，我们就画这个。这下对不起了哟，龙老师。哎呀，温度太高，手机又崩溃了。但是龙老师的肖像我已经画好了。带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帅气的龙老师，这个是我画的龙老师，简直一模一样哦！觉得像的小伙伴，请把不像打在公屏上。我待会儿送给龙老师，看他是什么反应。世间仅此一幅，好看。你们看看下面那2个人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当着我的面吃雪糕，好难受呀！这么热的天，顶着大太阳吃雪糕，哎，这好讨厌了！这听这话真的有点凡尔赛。龙老师啊，给你送件礼物，你看一下。怎么样？我的鼻孔画这么大，送给你细细品尝。我觉得我本人比他帅一些。我觉得我真的画的很用心呢。为了尊重原创，我还是故意照着你的头像1比1复制的。你要是这还不满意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我下次把我的抖音头像改成这个怎么样？随便你，你不介意的话。请问你想不想吃雪糕？我当然想吃啊！你要做数学题，能够达到100分就给你买满分。几年级的？我儿子今年读3年级，要么就3年级吧。那应该没问题。我要的是数学作业的题目，不是雪糕。你先吃，再吃一个气死他！哎，你们太过分了！你看这个雪糕就要化了。不要紧，那就看你做数学题的速度呗。哦，对了，你帮我再去拿一个手机支架吧。好，你帮我拿一下。好。
都已经化了。啊，你的手机支架。哎，这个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。雪糕怎么打开了？根本就不需要手机支架。不，我需要一个那个快装板。快装板是吧？嗯。哦，这么热的天吃雪糕是多么幸福的事情。不过试卷还是要做的。再不吃就坏了。挑战小学3年级数学试卷100分，开动。学校买来360盆花，装饰6个年级的教室，平均每个班可以摆到多少盆？我算一算啊，那就是360除以30，每个班12盆，绝对正确。最后一题。这题目也太难了吧！信息量这么少，有没有哪位小伙伴可以把正确答案写在评论区？我小时候真的超怕这种题，但是不要放弃，我一定可以。龙老师，我放弃啦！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还有最后一题，4、6、24余2。4、5、20，哇！我做对，我做对了，绝对正确，满分110，我肯定能拿100分，不用检查了。接下来有请龙老师帮我批改作业，后面有答案的，肯定是满分。错了，被除数是后面那个，除数是前面那一个。除数和被除数是哪个是前面，哪个是后面啊？你们知不知道？也太复杂了，太复杂了。你错了3个题，105分。不会吧？只有105分，这是我错的第一道题，答案应该选 C。商最大是3位数。小学的知识已经还给老师了。82除以8等于80，这就是大意了。这么简单的题目我怎么可能不会呢？这边还错了2道题，要精确到小数点后2位。我觉得这也不算错呀，我只是精确到小数点后面1位而已嘛。好吧，总之我考了105分，达标，对得起这一根雪糕。5点40，大家都下班了。喂，好，拜拜。翠翠跟我说，她帮我打包了烤鸭了。喂，你们干什么呀？不是，你搞这么大烟干什么？我说让你们过来配合拍摄，没让你们制造各种意外呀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炸蚊子的，这里蚊子太多了。这些蚊子还好啊。其实就是用来熏你的。我知道了，他们是想早点回家。天确实也不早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终于可以下飞机了。我们产生了好多垃圾，这些都是要带走的哦，不能用了别人地方还麻烦人家，这样就很不厚道了，对不对？我先下去。先生您好，您的旅途已经结束，请收好你的行李，准备下飞机。你帮我拿一下手机、运动相机、垃圾都是鸡，还有这些东西都要拿走。多亏了这个门没有关上，如果这个门关上，真的今天就被烤熟了。所以像这种挑战，大家看看就行了，千万不要模仿。好。OK， 我们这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还想看方伟做什么挑战，敬请写在评论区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帮我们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！帅吧，中国制造。